我要吃汉堡。阿明，薯条。啊！阿明，这是什么？薯条。薯条给你。谢谢。谢谢。不客气。不客气呀。要把它放到这个托盘上，小心呢，为什么？要倒喽。好了。要把它放到托盘，然后给我啊。哇，谢谢，这是爸爸的汉堡套餐。倒了。给你吃。啊。这算行。慢慢哦，不要推人哦。阿明来，加油！我们爷爷。进去，来。某某不会爆炸，你要进去吗？来，过来，爸爸这边。就这样往前啊，往前，对。走啊。某某，你在推他吗？No。要什么口味？我要巧克力口味。没有啊。蓝莓口味。都没有蓝莓口味。有啊，蓝色的啊。都没有蓝色。有啊。在哪？这里啊。对啊。好，给你200元。好吃，某某吃。某某，你在做什么？阿明，你在做什么？
你还有什么？还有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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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全部都是你的吗？要吃什么？这里什么都有卖，你要什么？啊，红萝卜。你要写干了呀？然后说妈妈我要喝麦茶。妈妈，我要喝麦茶。妈妈，我就知道麦茶给我自己喝。我放不进去啊。可以吗？不可以。要按它下面的按钮。可以把钱还给妈妈。我赚到钱了。好。好，还有嘞。还有一千。